7月30号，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人民政府新闻办公室召开疫情防控第13场新闻发布会。乌鲁木齐市副市长宋亚军介绍，为保障古尔邦节期间民众牛羊肉、蔬菜等物资需求，乌鲁木齐在做好疫情防控工作的同时，全力做好节日期间的物资供应保障工作。据新疆发布的通知称，7月31号是古尔邦节，放假3天，8月1号、8月2号正常休息，即7月30号至8月3号放假调休，共5天。节日期间启动市级储备肉投放工作，对牛羊肉实行鲜肉投放。自7月29日至8月12日，计划连续15天投放鲜肉、牛羊肉。预计投放羊肉200吨，投放牛肉150吨。同时，乌鲁木齐还加大本地蔬菜的生产供应力度，确保日上市新鲜蔬菜品种达到40种以上，不断丰富民众的菜篮子，确保各大市场粮油、蛋奶等副食品供应充足。节日期间可日供应牛奶260吨，鸡蛋120吨左右。宋亚军说，乌鲁木齐加大力度落实蔬菜肉类指导价，全市491个社区蔬菜直销点执行销售限价，财政补贴资金1000万元。目前全市各类批发市场蔬菜量充足，价格稳定，60种常见蔬菜批发价格已基本回落到疫情发生前的水平。为畅通节日期间物资供应配送渠道，乌鲁木齐以社区为单元，以社区蔬菜直销点为供应主体，以小商店、小菜店、便利店为支撑，在符合防疫要求前提下按需订供，采取居民订购、商户配送、社区人员和志愿者无接触分送的方式，为居民提供肉、蛋奶、粮油、蔬菜等生活必需品。据新疆卫生健康委通报，截至7月29号24时，乌鲁木齐现有确诊病例412例，现有无症状感染者140例。7月15号0时至7月29号24时，该市累计治愈出院确诊病例6例，无症状感染者解除医学观察4例。